花莲太鲁阁峡谷马拉松每年吸引上万人次来参加，但是今年却发生了缺水的窘境，补给站缺水，跑者跑到恍神，只能客难的就地接山泉水来喝，而赛后跑者骂翻天，也对此主办单位坦承错误，跟跑者致歉，表示会召开检讨会，做出改善因应方案，避免类似的情况再度发生。眼见山泉水从山壁间不断倾泻而下，跑者赶紧冲上前接水喝。参加马拉松，跑者想要喝水，主办单位竟然供水不足。天气也蛮好的，大家都蛮缺水的。对，然后后来是到第二个补给站，才有喝到大概一杯吧，就是一杯而已，然后就也没水了。然后再往后跑，就看到有山泉水，然后大家就想说。是山泉水，然后就跑去接那个山泉水喝，这样子。四号是一年一度的太鲁阁马拉松，吸引近15000人参加，赛道就位在太鲁阁国家公园境内。响应环保，选手带着环保手环杯，可以到现场水站取水喝。没想到参加选手竟然到了水站无水可喝，跑了马拉松跑到恍神，还有的跑者眼见有山泉水，马上就地补水，赛后更是抱怨不断。他们打开的时候就那个就沉水，但是后面就没有关。哦，关的话就一个一个接一个去弄嘛，一滴捞着掉，造成水的水得水率快管，就自己评估错误，我们自己就要承担这个后果，我们对跑者对就是自上十二万分的歉意。主办单位坦承错误，供水不足，也跟跑者致歉，未来也会召开检讨会，做出改善因应方案，避免类似情况再发生。记者综合报道。